提升地方通行上的需求。神冈区的神州国小以及东州路上的神冈消防公园都迟迟没有来设置 U-Bike 2.0。 为此，台中市议员周永宏这天就邀集了相关单位前往会刊，表示了学生以及居民的使用率相当高，有其设站的必要性，让丰州的乡亲享有更便利的交通。台中市议员周永宏这天邀集相关单位来到丰州国小会刊，希望能够在学校周边增设 U-Bike 2.0 站点，方便学生以及附近的居民通行。由于用地取得不易，这天已经是第三度会刊协调地点。我们丰州国小是整个大丰州含接近丰原交界处的一个人口很多的、学生数也很多的学校学区。那但是在这一边呢，一直以来都没有 U-Bike 点站的设置哈。那之前我们已经在新和宫这边有装置了 U-Bike， 但在丰州国小这边还没有。那对于这附近的交通，尤其是这个自行车的交通，其实很不方便。那所以我们已经陆续会刊过，今天是第三次了哈。希望在丰州国小的旁边设置这个 U-Bike 的站点。除了国小之外，东州路上的消防公园也希望能够一并设置站点。仲宏表示，原先因为用地取得问题以及行人空间不足，站点设置上困难重重，而在经过会勘后，将在学校对面以及隔壁派出所部分空间设置，预计先装设九支车柱。跟地主是跟那个托儿所协调好了，就是我们后面看靠墙面这个地方，那它前后整个宽度大概会有2.4米左右，那这一边草丛这边地是派出所了哈，那所以到时候这个就是要跟派出所协调说，甚至包括之后更后面那块是不是也可以来协调出让我们做这个 U-Bike 的站点的设置。在咱这个所在是属于较城镇所在是，咱的这个咱这个客运的班次比较少，我相信设这个 U-Bike 站这的时候，会当方便讲咱边啊，遮的一挂子弟吼，伊上下学通勤的一个等于讲一个代步的交通工具吼，这是真好的。设置 U-Bike 2.0 站点，能够串联学校公园的交通节点，衔接公车路网。地方表示，郊区公车班次少，希望后续能够持续找寻合适的地点设置，让民众多一个交通工具的选择。记者陈昭安台中采访报道。